tandır çok çırtan gıncıktınana dixsılhum merçerva konsutak tandır tombi çüci çarmbi bağsan berendoba tamçıdandır ki ariyal hayekatan lotonul jenerkad çölüm tağdamayı kennim tan ruva kenci denim çözüm bar tamçıdır kadda dağı çürtunu to qvaldan savlamarın boçi dağı şor pamir damjigni qadın çimborgoni cizonti kason tüci tüvesalda sulu kamza dorsum garve kırsan tamma karacim banyekna sozranım yurtuna jatsa so Quatirblama namla solvandi zawlanzi bi jandun chogni ta tujilon tognyam bim tamga ba naqtut tambarabi bi terju chen kondi chukr togbel honchna ba timde wazra javla solvandi kipsha kamchin dola jipsir tir timde wazra yontra tuktirim zodo wodsaran honchna namki namjurba Jigmidang bi javla sorbandi phagban jigtna wanshig tujin chir jwa tharla jodbe te kunan chogo ndir saton dana honchen namjurba jigmid jarbi myekar sorbandi sirtar jarbi ti bojwala nahtar tibi wanshig khawar sawam pham chog dungla rajurung jigmid chuje wan boro sorbandi Toma vavji deksagni boton manchur manur ngonsum tomzadpa savlama deksaga chujeji tambi nimi jamla sorbandi samchuk chem kurungon jiram bamala kanza chirkir tombal honchinba ngardan lomsuda zugba limdirisel Virmedin aqwa boro sorbandi tonjid gombi shanlwa semla pho semnyerik tonjimbi ranjalaston Rang gombi trotsidar ni bata khartur timnyam shabawo yo ho odomi zelang ambara shanchivka ukadub tambi jamsan samzadaba Savib lami javla sorvandi kakson tukji sinji labdo sol tonjid gombar tubar sinjilo Riksalon ki jankam salape chuzog domi chamtan yobata Kamza churki ngoro shikho Chimchuk tambar ngaye jibzonja Arnyugdi tamdui jarsal qaftadani Chokmana sosorang kala churtuna pa Tartik dorjin chansaran gomzadan dada Gom chujimyaji pochana Tiqsum sarji kanji ngo nida ransum churki ngonsum tomzada pa Savib lama namla solvandi Shertarazon yelna tagbata Nashtaran zambi semnida chulvata Varda gotsal songo khibare Tiqsum abdeksig namji tukjiye Chindiran jida chulvara shenji lo Nam kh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ji tonto Yon tabar zobi senji kabji kirngata damba chabdog dorjin senchimbo kompons kitsin danyen la tobrfsha te tobrfsha wi chet zugba chimbo no chinye tikti kamzom la mi jalno jipsha wan danyen chabrfshi bala tomar la tonton jonton jukton ton sumyo bale ti tombo la tonton soni ni ba jonton sheba kapti te nyen la tomoshi ngondro taman nangar ngondro nyamle ner nguzi chalg nyelam po chlo sumyo bale ti tombo la Atam jurni berkawatan, se martabatan, kori nirmitan, le jimditan, taru payuntan, firnin tambatan, tuyo bale, ti tombo, tan jurni berkawaga chetala, nana chinyam binyan sertano, kwalsa chujeram barni yo bale, ti tombo, sonena, ni ba kwalsa chujeram ba, shabaga kamiyam. 顶礼当根本上师，祈祷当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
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而宣讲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此又分为授义、论义皆一分三。授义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丧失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引导，暇满难得引导同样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闻法的方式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所选之法。也你把还是去接人吧啦，当着你把个吧吃了。我打完了三把，前边的群众完了三把，你给回了三把，整体前边了三把，当时要把你地东部你当跟进情不够公巴达的，传说经济没空巴能把接的，日期的路因能把没空巴能把接不当基巴他们记得考试工作单参的，他别人呢他们就是你不干吧个回来三把，都是把个干不是。而今天所选的是所选的法之次第，也就是暇满难得引导。那么此同样分为是为本心形象、是为特法圆满、是为难得之余和是为数目之差别分四。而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不光是这样，而且也宣讲了五谷光尊者的密语，就是战生缘宝无暇和断缘心宝无暇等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难得之余，是为难得之余。也对，谈的你给回来三把，先把个给别人带推送的，对你讲呢，他你不干的是那的，他你不干的都刚你不的干的是呢，公个考试下个那个，打了吧，接当就是吧，这日期的路没空把那把接。第传说经济没空把那把接当这的呢去用的把这那这个没力的你不得干的意思。而今天所选的是难得，难得什么是难得？难得之前所选的是八闲暇十种圆满难得，接着所选的就是说战生缘把无暇和断缘心把无暇，那么远离此等，那么如是而居住的，那么就此就称之为是难得之人生。他的别人你不该为吃了会过年你不该为吃的现的是。而今天所选的此难得的人生是以比喻的形式而宣讲如何难得的。也对，但的考试别人个考试你不该会写的到这个工作来嘛个下龙能够他的对下个有些。而今天所选的难得之语是以这个普贤上师言教中如是而做宣讲。也对，这个东部的工作来面下龙的写，的工作来面下龙的能够写才的个的人体能够特别写，蹲着一个呢，东部下龙写，顶住人体能够特别写个呢，这是。如是无等现今所宣讲的方式，也就是说，首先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如是而做宣讲，那么接着就在这个备忘录当中继续接着宣讲，如是而再宣讲。这几个人呢，他工作拉满的3万这是看满这去，等我这个3万能够特别轻松有，的特别便宜，顶出了第3万得了呢，的2万这看满这是，但是那个。我从个人民的屋里几百的车站的人民在这，他会拿工作拉满的用着的拿，他人民的地嘛的用这个东的，这是娘是拉了那娘是连比卡是群众娘是连过的日子，拉了那拉的连的他说群众过的日子，就个送啥的他的人民那个他送的日子。为什么我要这样宣讲呢？因为这个是普贤上师属是根本诵的话，那么备忘录就属于是他的注解，也就是说，比这个普贤上师言教是论的话，那么能义就是能义如何在时间和实修当中如何去这个时间和实修呢？详细讲解就
在备忘录当中所宣讲的如是，就是在此地如是在宣讲。这印地讲呢，大体人当就是你不干吧个。会你不干吃的呢？会是这样的，对会拉什么的意思？如是之故，就是今天所宣的是，就是以比喻的形式写如何难的，就是以比喻的形式所宣讲，而今天所宣的是此法。我也得是，会拿son的立亲部，number 就比讲错也等个，人很个不干当。下级日间准办插办立将，没力托不干嘛，中等的就送的人送。那么佛在经中也是如是所宣的，比喻就是说，在这个波涛汹涌的这个海面上漂浮着摩孔的话，与海底的莽龟经相遇极为困难，这是本是如是所宣的。我的的群主这些呢，他。lập chim bor number to be jam so stand the son ta jam so dina ko nam dor nam thai jam so te hui jang ta ti jam so te ran sa zon nan ten jam bu zi da de jam so de da yon ze hui jang na mar jam so to nan te lung ko chuk ko nan ze ko nan jam so de lập te chim bu yo nan ze ko jam so ze ga nan te hui jang na第等个讲述的看人，对呀，人很个不干什么，人很生都觉得他如果的这个rom把个人模子满足你啊那的，是给你的吃了位置这个那他汉子有单的上等的上单，汉子有那呢，对啦那的会上的，人很都不干西巴子等着人的送第。讲出地呢，的啦，日子会子，你叫那的梦没把的会这样的，第日梦没把这个准备的给的单，但是他跟讲出呢，他人家很的你的的不干的你的差劲的他们日子。第位讲呢，没理等到呢，干的人送的，中等的讲呢，他送多呢，那等着送那人送，这会这样的意思。如是自然，此处所宣的没有什么不懂他的意思。比如说，在这个波涛汹涌的海面上，海就是应该是大海，无边的大海，大海之上，此海并非是平静的，而是被风吹动以后，就是波涛这个汹涌的大海之上就漂浮着这个膜，就是说在龙区的话，根瘤两个根瘤连接在一起的这个膜块就是膜。那么膜孔跟这个海底，就是海底有这个莽龟，没有眼睛的莽龟。那么这个就是比喻的，就是说这个海底的就是莽龟，就是如比喻，而就说跟这个海面上漂浮的这个母鱼是相遇是极其难得的。那么这个人得到人生跟这个比喻相似，也是更加难得的。这个就是本是如是而做比喻而做的宣讲。哦呀，东巴山就专门这个等着送人的是，大地会的那他送人的，电送，东送的江苏全部识的结巴地用卡儿，木楞个沙具拉具比，看哪个年看的这把地打不搞西巴识。خرجي لبجي نبتا نبجي لبجي خرجي تباسو كتي مردم برنرواسي يولاس تي سو تي يغتنا ريجر لوا لو جاري نان سوكر لاندي واسي يوبا تيني تيغني تشابان خندر كاتي يسون خندر كان ريسون تا تسون ريسون接着就是宣讲他的意思，刚才的这个词句本师所宣的这个句数的意思是说，就是假设整个3000界变成一个大海洋的话，在上面有一连接，就是根瘤角溶的木材，统称为是膜，在它的上面有一个空隙的膜，随着这个波浪就是擦拉不停的这四处飘荡的话，在海底有一只莽龟，每100年上升到海面一次，可想而知，这两者相遇是十分困难的。我也得到这娘看西米啦，日啦，所以落米啦，
river long la nya khe tawi mumilla nya khe tiyang shukchi de donne chat tribal jimber kachik cha mardo par river tiyang stagtan chokar nyelne rona chat tribal lo jare ne chokar lari le munjongwe tirni chapa hende kayang tiwang nyakhin ke vakar river chenjamba chipayang chimut tanjur chi mi li nipan tile te kaver ndole sonwe ngombo letup ji jam sur chire nyakhin vakata river chapa vi chang tundro li tenit chitub kave mawang ke tam chi shopa temjem chi paranzo du chi jalpo dipsul lagdamba terta yakson 因为这个无心的魔没有寻找这个盲龟的念头，那么而盲龟呢不具备能见到魔的眼睛。当然，如果魔静止在一处的话，他们有可能相遇，可是他们却一刹那也没，可是他一刹那也没有停留。同样的，假设盲龟经常游到海面的话，他们也有相遇的可能性，可是每100年才浮到海面一次，所以两者相遇是相当困难的。但是凭着偶尔的机缘，盲龟的基因可能进入魔的空隙内而获得暇满的人生，比这就更加困难。依据经中所说的意义，故主龙树菩萨对罗西王交接道：大海漂浮，魔空与龟相遇即难得。旁生转人教此难，国王修法具释义，如是所愿。哦，也对。但的吃送那里在那呢，会难的呢，他的这个稀有运单呢，他会的送去的会呢，东胜间几定的是那里过呢，会呢江出清薄性的热卡我送，他的会找那里是。那么此处所选的自然大众应该明了它的意的，也就是说此3000季节，假设说它变成一个汪洋大海的话，做的比喻。江出清薄性的得到了是呢，东胜间几定就看的，而江出清薄性的人那应靠会找那里是。也就是做的比喻，就是把这个3000季假设就是变成一个大海洋的话，如是来做比喻的。我也记得这了。第江出的看的。mương cơ ra jiri khen la nya khen te takba te ta vukak si ba si kharchi labchi nipchi labchi kharte te paso ketsi te mardo ban roasi yolla so ta ti jamso kharte la te osikona mương senre na te ronwa chaka kise mozi langa ni na ngamu yoner ta tabshin tircha yenere na di langanya da namulanya kaka mentorzi kaka menjozi ko na khinka te nyar ta tsaran jogi to na te khinka khenz tundu da yoner werna lang sikin ki taran diri da sik randa za khenz ga raz sik da sang raz sik wartna na yukat ndiri yar ta de sen mosa mati ton segonri na te shulnda senri na shulnda taksa te ti tahon se yota nri ta khwe na te chanda se ko na khen te arjam chu ka khala na na te kachi cham murdo par te khar ka long ka navatit no ko long ka kharatit o lo long ka shangatit shang ka long ka te luratit da同样的是这个大海洋当中就是又是有这个跟牛的这个牛角连接的这个木材称之为是魔，那么以前在藏地是有的，以前在汉地也应该有的，就说这是魔，就是两个跟牛不分离，就是用这个魔，就是这个木材就是连接的，而现今就没有，现今就是用机器在这个跟，那么同时就是两个牛就是牛角就是连接以后，那么中间就是用这个就是
就是它的这个根由的这个根力，就是说连接这中间就是一个魔孔。那么磁就在海面上漂泊，而且漂泊就是说，比如说东风把它飘到西方，西风就把它飘到东方，那么就是南风就把它飘到这个北方，北风就把它飘到南方。如是在海面上擦拉也没有停留，就如是而在飘动的，如是做的比喻的。该叫么都把了，还是成就的那里。他第错等个现在的个人错等个，他们东什经济等级看等错是觉得的，他第错等的呢，日这样的的，我们年面的个人的的龙娃子有开始会这样的个人，他的错等个日的路家里跟参事错开日用个人，他错开日用，他们路家里咱们马东错开用的嘛的是。他第六家人做开的用呢，第日的给的单呢，第大生个伢很的该叫么多把伢很个我家地呢，你到那的，他的真的儿子，的他不是很的你就干的儿子，其实呢，伢很的。东什个讲说的看到那的，哈那上这个到那，该叫么多把人呢？人路家里跟咱们是嘛，都拉开日用的嘛的，但拉开日用的那没那用的嘛的，对人的讲呢，这个你看到呢，他给的他呢，准备的他呢，你看给我看的呢，他差就是用日子，他会上的人，他不是很的干的日子。同样的，海底的这个盲龟，海底就刚才所选的3000，这个就是3000界。假设就是一个这个大海洋的话，此海底有一个盲龟，没有眼睛的盲龟。那么自然就是此盲龟就是百年在上浮到这个海面一次。那么可想而知，就是此盲龟就是说上浮的海面知识。那么此跟这个海龟的这个颈和这个就是魔孔。那么魔孔就是东南西北的，只刹那也不会停留在飘荡。那么此两者能否相遇？因为海龟就是没有眼睛，而魔狗就没有这个就是念头。那么自然如是飘荡的话，能相遇吗？自然是无法相遇的，只是也是做的比喻的。哦呀，他娘很啦，生命的是生命啦，人啦做于落命生的，或者那娘很啦，他生命的嘛的，可。tarta ko na ndi rir kan jumba ta na skita ko nya kan ko ga dam chok go samji nya kan la semyon mar ka chi murdo par jam su kan nan jo ndrit rivella ti lo yo na mar sam ta nga rivrta na nga lo jang sams ti nya kan kan nan jo ti da ti wa ka na ta ku ki da sim chok go samji kon terta ko lo yo na mar tim tul rivella lo ayin de अचुकोन न्याखे तेलान स्टारगो समजिकोन मुयोन ते योन मारस न्याखे तेवन न शुक्चिक त मद्दत ने तेरताउन न कच च मर्दत दन रो शुक्चिक त न मर्दत दन रो न न मारतो शुक्चिक त ते न्याखे दन दुग दुग जिस येना ते रिर तेरे न छुट न कोन मारिसो。那么同样的，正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魔是无心的，也就是没有遭到这个就是盲龟的念头，它没有这个念头，就是盲龟会出海面一次，那么它这个魔孔就套住这个盲龟的颈，这个念头是没有的。那么同样的，盲龟的话也没有具备，就是它能不能就是出海面一次的时候，能不能这个就是套住这个就是魔孔的这个念头也没有，而且盲龟也是没有眼睛的。而假设说的话，这个就是魔孔仅是在一处的话，那么他们也有可能相遇的，但是这个魔孔擦了也没有停留过在海面上飘动的。哦呀，对，日这样，当等出客年年，如那吃吃巴哩，路家里南出客年日们就为第二年吃巴那很得干样送。他日的第二天做卡达到我给大家就代表，他这个伢很给我搞的，但那日跟真把的伢看，他那吃真那过那马里的，这马里这个，
日的那路家里跟咱们做干了，日嘞，门中边呢，他第二年差不多很多年讲干的意思，会都讲的意思。同样也做了比喻的，假设说这个盲龟经常游出海面的话，也有可能跟这个魔孔相遇的可能性是有的。但是这个盲龟是白年才浮出海面一次，因此之故，所以说两者相遇是相当困难的。这到很多年讲差不多日跟准吧，他呢。这娘很个不干的呢，很多年讲差不多干的意思，干当然意思个人呢，地方个娘很个不干的日进准吧，7-8人吃的7-8样，真的算大，那地方个问个大娘很个不干的日跟准吧的呢，吃家有真的意思呢，有真的意思。他得到的直接到那他很多年讲的他公布的呀，罗成本跟那人吃的吃的没吃，对不对呢？他得里讲的大容，但就就没里等的呢，你不到那的很多年讲的干的到那，这三季他们进把个。这多年呢，得到所有的意思。如是的，就是说，魔孔和这个盲龟的经相遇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但是凭着偶尔的机缘，也有可能有这样一种机缘，他们会相遇的。那么这个是极其稀少的，百千万年当中有可能有这样一种偶尔的机会会相遇的。那么此相遇，那么自然就是这个也是极其稀少的。那么这获得暇满人生就比这个更加困难的。那么此是在这个本世的这个所选的经中，如是所做了宣讲的。呀，对。但就是没力定的，你不干的事，那个讲呢，你不干no干的事呢，你不干no，但是接上有呢，就是话接上有呢，查上经济往没空把那把接个往的马虎呢，日子的路也没空把那把接个往的马虎呢。当dorna tanjir jin me liten ke yondan sam sogan je karsan so uak ter ta san ke kanz zge ter ta ke liten ta na khand ne jan tabar kanri son ris 此处所宣的是获得的是暇满人生，难得到的是暇满人生，也就之前所宣的是八闲暇已经得到，也就是说10种圆满已经得到，就是占缘生把无暇没有被占缘心把无暇所缚，同样没有被这个就是断缘心把无暇所缚，同样的之前所宣的就是34种暇满的这个功德居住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暇满人生，那么此人生是难得的。都说那这那么多呢，卡尔个立等的是那么个。是如是所选的是如是的暇满难等，并非是一般的所谓人生。呀，得到人的艰难把个，娘人呢，吞的觉得的吞的了，我俺嘛有呢，够呢。娘们吞的觉得的那都公的意思。如是希望大众如是就是实修打坐，就是有头有尾的，就是实修打坐，如是而去思维做这个是打坐实修这思维的。呀，娘们吞的觉得的公觉得大，都是娘们吞的觉比较是。对的，那两个男的去等家，那个那老罗生，生那公路去，拉马拉往日来的。te lama ta tu virme de tri da de jokum ko tu tri da te lama ta tu virme de tri ndu ta ti yor nam to den chu on ti ge te ndar ta la na te tanjur ni barkawa ke te hui la na te chagum go na rese如是实修打坐，大众应该如是去做实修打坐的。那么打坐只是同样居住生药、欲药、排纠结、扶风，就是意药。那么发菩提心，同样的受四观以后，祈祷上师，上师于自性无二，如是纪念安住。当无法安住生起妄念之时，同样就是以这个难得之欲，思维难得之欲而观察修，如是而观察修去打坐的。我的得到了得到jagum yigon re senduri da na huila jagum inda jagjipnyo sam jipnyo jagum senri teyon samsum rela des
하라심 그 정은 지가 무슨 네바가 지 목소 마오인데 무슨 다티 심머남 도정 간 맞은 게 그렇게 심 그렇게 똑다라 조금 조금 세네리스 如是也就是如是思维难得之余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观察修，如是而去做观察修，观察修以后观察一定的时间之事，那么自然此事就不是好坏，或者是不随过去的妄念，不迎接未来的妄念，现在的好坏都不去思维，如是而去实际你去安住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安住修，如是交替去修的。哦呀，늘 따왔더라는 데 틈jet 생두지든 띵용어 틈jet 생들 로정 생두지든 띵용어 로정 생들 냠슬린 담비 추 냠슬린 생두지든 띵용어 담비 추 냠슬린 생들이스 如是就称之为打坐，如是就称之为修心，如是就是为实修佛法，就是如是去实修佛法的。지난바 그 단주지 메일있던 더그 데会你不干事个那会的啦。如是之故，希望大众并非是所实修之事，就思维之事，并非是修心，并非没有，就是说，那么难得之欲就是如是而去是，并非是没有思维的。哦呀，他得到的，会得到的那是说的是那东巴山就专门的个说的。东巴山就专门的个得到的那会地来讲那当就就没里等的大容你不到那的干吃的东巴山就专门的就送的用公布了这个的去搞那得到的那送要那里送的那弄这样个养出起了个样그냥 그까 리른 제발에 좀 던조리 머니 치톱가에 먹은 그 다음 주 쇼피 댐진 치바른 조 송야 그나 송 那么同样的此比喻是由谁所宣讲的？此比喻是由这个本师释迦牟尼佛所宣讲的。不光是这样，本师所宣的就是下面的人生比这个此比喻而更加难的，如是所宣的。同样的，古住这个龙树菩萨也如是做了宣讲，大海这个也是如是而这个交接或者是宣讲的这个比喻，就是大海漂浮摩空与归相于极难的旁生。众人叫此难，国王修诸法具事也如是做了宣讲。哦呀，这当结进步是吧？哩，而讲出的气样，人家很个我个人知道，没得很多你讲上是吧？同样的，不光是这样，吉天菩萨也如是所宣的，就是人生极难的，如海中芒龟进入魔空，如是就是此下面的人生难得的，也如是做了宣讲。哦呀，这到说就到那当，这也当那会拿出讲出个会这个，我们要给要可能。讲出个东什节东亲部的，讲出是等节节到呢，讲出的家亲部当但啥不，得到是讲出的因的是，会得到群众的到呢讲出的了会的但是那个一定讲苦完的个呢。지금 코로나인데 뜻다와 잠수단 잔리니 소소다 잠수가 회장들이스 之前也如是做了宣讲，用大海比喻就是3000界，如同这个大海3000界的大海无有边际，广大而深深的。那么此如何比？就时间这此时间的轮回，就如是无有边际而深广，如是而做的比喻的。哦也对，会那잠수了假期能探明的是。但咱们的人说呢，讲出的但咱们的说，会得人的코로나的假期的人，코로나他这个都觉得我们把他们的有那么的说，코로나他这个就那么的，我听出了呢，코로나的但咱们的人说，过呢讲出的呢群众的人说。同样的比喻作业，同样是大海，这是光而无有边际的，而且这个大海是非常深的。那么这个比喻般的，那么这个轮回同样是光的而无有边际的，那么这个轮回也是如是，而且是深的，如是用大海做的比喻的。哦呀，这是什么？讲出全部个会上，他第三个，伢很不高兴吧？的生都觉得干的是呢。
타르와다 탐친 진비그 요사스고는 곡식민의 면거는 때 वगासिबा스고는 후임 손리스 那么接着就是说大海中漂浮的这个魔孔，那么魔孔就是说解脱会编织知道的这个门只有一个，这个门就是以此魔孔做的比喻的。哦呀对，大的jamso labji chugdadana te tarta konana nyakan vakaksibad sketchon murdo par kharne nawatit navne kharnatit loni shanatit shane lonatit da sketchon murdo par jojit karizina tarta kurwand te khwirna jamso stavris tir jam kurwand kachcho murdo par sim nam tok ralb tum chuda da nyommo bando chakta jir dak tum nga jir chakta dorna nam tok ralb tum chuda da ti thari got kachcho nan murdo par te jo na da khwim jagn risik 同样的就是说大海之上漂泊的这个魔孔，就是因为这个波涛汹涌，而且是东飘到西，西飘到东，或者是说南飘到白，白飘到崩，如是刹那也没有停留的这个魔孔。那么此时如何做的比喻？比喻就是说指这个就是妄念，妄念就是贪嗔痴除所缚的，如是就是漂泊之户。那么自然是这个魔孔，那么自然就跟这个魔孔这个解脱会编织之门，刹那也无法接近，就如是而做的比喻的。哦呀ralb de jamso tele ralb de kurwan tela de nyomo pa gar nam tok ralb de timzoner gokoner nam tok timzoner gokoner nyomo pa timzoner gonri se de会jagner se 如是就是大海而升起的波浪，同样只是轮回当中的这个妄念，就是贪嗔这妄念如是而即兴盛炽盛的，如是而做比喻的。哦呀对，当jamso这个带呢有那个 日的盖子呢，苦瓦拉那比先进的了，会讲的意思。那么大海深处的这个盲龟是什么？那么此就是说，此盲龟就是以这个就是轮回当中的众生而如是做的比喻的。对，讲出的呢有那个日的啦，对，蒙面那个呢日的意思，蒙面是这个是讲出的呢，苦瓦个讲出啦。 غنين كون نتي سيمچن تو تير گيرت كولاتر كون نفسي كون تازي كون مؤمن كون نخوين چون صونريس 同样的，这个就是说，大海中的这个盲龟，就是这个盲龟是属于是比喻，就是如海般的这个轮回当中的众生的话，没有这个取舍善恶的这个就是这个名目，如没有这个取舍之力，如是而就是盲目般的，如是而就是以盲龟做的比喻的。다 jamso tinagni yopi rurte lo jarik samse chokra landri yongit khwe cherizina na khwerna ta khorwi jamso na tinagni yonkon na te semchin te git ko latur ton na te mhin kon te mummin kon na latur git ko latur tam mhin kon mumik lo wasta vris tat lo jarik samsel chokra landri yongit ta thon jalam ri telan tir tarta kon na khurwa lagni yobi semchin ka semjitla the jalam ri ton na te giwari drupsam jik samba ton the jalam ri samri yon ka to khwib sagda lo jari kan samsan chokal lari vejiton when nan ruwa semchin ton khurwa ka jam so lagni yon ka on te semchin da lo jari kan samsan tha jalam ri ga te chichari gisim samri te lari samri skin 同样的，海底的盲龟是100年才浮出海面一次。那么一次比喻就是如海般的轮回当中的众生的话，如同盲龟般的对取舍是不知道，这就如同盲人般的。那么就是它是如何比喻，就是100年当中，就是说如是偶尔的机会在相续，它的相续升起一次善念，如是而做的比喻的，也就是在它的就是相续能升起一次的善念，如是而就是所做的比喻的以盲龟浮出海面，如是就是如是的机缘，就是如是的偶尔就是机缘，如是而做的比喻的。哦呀，对，当
东森的江州个会叫个一当，第二年很第江州个看了年很不干西巴当，我点出了那点做看的龙个，那做的出的然了点出啊当。第做看到那第然了这个第年很不干西巴到呢，看了那上这个的跌的开始叫么多班，如啊到做等个日龙啊梦没巴到。我点出了点做等个就是龙啊梦没巴到，做个连着用的，这你能差不多看的嘎子的。为那大家可能苦哇了，你有个心情当呢，这样你搞到呢，轻松的可能会有这个问题。同样的，之前所宣讲就是如同大海般的大海之上浮出的这个佛的所这个所佛的这个就是你这个是摩诃空的话，比这个风着这个波浪，风这个所动着波浪，就是如是而在四处飘荡，刹那也没停留着而在海底的猛鬼就是如是百年才复之一次。那么此就是说轮回中的众生如是而一次比喻做的比喻的。哦呀，他这个呢，这道讲呢会绕那的呢，他第来讲呢，当生讲呢，当就就没理等到呢，这很多你不干呢，是也不到呢，会等着当那的是。如是此比喻而就是此比喻比此比喻般的这个下蛮难得，比此比喻而更加难得的，如是而做比喻做了宣讲的。当的会得到过上那个七十个大段子那里，古巴丘那里是会得到不是？会得过上那个大会得了那三百六上那古巴丘那里是呢？大到这个讲那的土有那个那立定的要看呢，大话接到的要呢，就话只唱呢。on charson change mukumbar number jet richib lo number mukumbar number jek want mason mahur nizkon tarta ke listen de amyak yakna tan de khint ne chanye berkan ke listen de tari ni yakna tan tari ni yoti kon tan de ni yoti kon dalan ne te ni bo ze tam bichu ke lingo ne na marton tan dis tang listen de ni yon tan dis tang ta yeror te khorda de laqsi khord sartig tafshin jon de tawlisten ton ni berta katset higon ris 如是讲解以比喻讲解和如是理解，那么有何目的呢？那么自然现今的话是比如说把闲暇十种圆满，或者说没有被这个是战胜，会把这个断缘的这个是无暇所缚的这样一种人生得到了，那么得到以后自然就是要让这个暇满的人生具有诗意的。如果没有诗意，就是让这个此时中这个人生从自己的手中，那么就是说舍弃或者是丢掉的话，那么以后再得到这样暇满人生是很难得到的。如是它的目的就是如是要认识。哦呀，但我这个讲呢的listen的但别人个搞是 listen的投入的当时就没 listen 用的甚至说是当然用那个卡上什么吧的 listen的投入可能 listen的我这个呢的那到个 listen的当然karwa jaston chilan listen的到毛头呢用的是那么现今所得到的这种就是八闲暇十种圆满，也就是34种功德居住的这样一种人生。那么现今得到的人生，以前是百千万劫都无有得到，如是而现今得到的。哦呀，对，他listen的，他是识透的到呢，他什么了？用 listen 透的人呢，他什么了？用 listen 的没透的。karwa jaston mongola na te listen的到到那么多的jitin kurwalan cham jinjona kon maris 那么现今得到了这样一种暇满人生，以后在能不得到这样一种暇满，自然是百千万劫当中在轮回当中漂泊无法得到，有这样可能性的。哦呀，对，会拿냐근 그거가다 르르 근좀바더니 랑식 잠좀 차지던 다른 로 자스톤 모와던 찬yon 말다네 다리 랑식 잠 르르 그냐 좀바던 냐근 그거가니 찬 다학생 차차티 티소티 다야 달론 찬들이 사인 찬들 말이나 이런 로 자스톤 모워서는데 차트는 말이나 후에 뜻다그리스
比如说摩诃孔和这个摩诃孔海面上的摩诃孔和海底的猛龟，那么是自然是很难相遇的，而现今此人生下埋人生就是如是而相遇了。那么此人生是之前是百千万亿劫都没有遇到的，就是遇到就是得到的。那么如果以后那么只是或者是以后就是以后能得到嘛，就是此地心都能得到嘛，仍然跟这个比喻相似的，也是百千万劫，也是此下埋人生也是难以得到的。哦呀，得对会得到西里松，然样降落的下完全部了，这么多吧吃，该于会当时，看自己的担把了，这么说讲，日怎么样吃该于会，年底里送把所就村里基本的下完我说。同样的，此外的话，涅槃经正佛经中也如是所宣的光逼这个沙斗，就是可逆难流，以及正见对斗的话，可逆不成等比喻也如是做了说明。哦呀，对的，会闹这个讲下来讲不这个我的那的，真嘛的那的，起码做多几件子那的，讲下来讲不跟我的那真嘛的都他们嘛的呢。会的人的那是搞那的，当初就米里等的大陆地位讲干的意思。会那看个这种那真的第一当个他真嘛的吃什么说那样的呢？他看个这个的那真嘛的是的都知道那还这样干么样的呢？干么？大陆地里就那米里等到那的，你不是干的里送的，东巴山集中的个娘林地不娘的里多连那得到多少连那的，山集中的叫那的，会等村的那的，送有那里得不是到那，西国那里送。比如说在光化的这个光化的非常光化的这个墙壁之上，那么自然就是沙斗的话，自然是这个无法这个斗是无法停留在这个光化的这个墙壁之上的。那么这跟这个比喻相比的这个狭隘人生彼此比喻更难得的。同样的针尖上这微细的针尖之上，这个就是说这个对斗的话，那么同样是无法就是在针尖上这个成就这个斗就是可逆的，也是无法成就的，也是如是跟此比喻般的狭隘人生跟此比喻更加难得的。那么此等比喻是在什么呢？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在这个涅槃经等佛经中当中如是加以说明了，就是难得之喻。那么此等难得之喻如是大家要理解的。哦呀，对，他呢，是吧？中间前不拉三把全部要他，当初你个了17难把有那个地那个的什么都讲的送菜的，他是把中间前不拉三的意思。那么以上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夏曼兰德的这个第四，就是说四位难得之喻宣讲完毕。那么接着就是四位数目之差别。哦呀，对，是把中间前不拉三把全部对。先正节长大人把了对你们里头把呢这把怎么得送？会难的得送，你要话呢怎么干嘛怎么了？也当呢你么干嘛怎么子过那日子？也当然怎么干嘛怎么了？蹲住呢你么干嘛怎么子过？蹲住了你么干嘛怎么了？顶住呢你么干嘛怎么了？没不得送把。得到高呢，会登住的呢，长的了的呢，送用的意思。那么同样的四位难得的数目，如果小加审查众生的数量和次第会，就会发现获得人生的众生实在是文夫齐飞的。如经中所宣的，地狱众生犹如这个夜晚的繁星的话，而恶鬼的众生犹如这个这始终是夜晚，不应该是白天白昼的这个星星吧？如果恶鬼众生如同这个夜晚的星星的旁生，就是应该是白昼的星星；如果旁生的众生如夜晚的繁星的话，而善趣的众生则如这个白昼的星星，如是做了宣讲，做了比喻的。哦呀，对，他会那呢，都算是清楚的呢，会那什么个干嘛的了，那么看了的，家东吃毛样的呢。你妈干嘛的是过那呢？他jalan rila ta nyama karma zari rigneri namatun nyama karma ton riktham marisu hui terta visenton nati nyarwata yitagta tunju te li
我的边着他的美的历程当，但人个怎练的的，人个怎练的的，你们干嘛怎练没不到呢？得到那那送个会等着热死。那么为什么要做如是的比喻？自然就是说夜间的这个繁星星星的话，那么自然百千万亿这部那个数目是无数量的。那么如是的，同样的，而这个周天的白天的星星的话，那么偶尔会见到一次，以外是无法见到的。那么一次比喻就是说地狱恶鬼就是旁生的嘛，自然它的这个数目，那么自然跟这个就是说跟如同这个夜晚的繁星般，而散去如同白天的繁星般的自然如是的数目而做的比喻的。哦呀，对，想要会都觉得长了呢，都觉会这样的嘞。想要年完呢，3000不个得这样子用呢，也当呢更高能够起码怎么的没事。也当了更个怎么能够起码怎么用呢？蹲着了能唱个这嘛怎么的没事。也蹲着了唱个这嘛怎么用呢？他妈人呢，看不用是把怎么的没事。lama yen lama yen la ka wing se pa sam yen ha da mala ne de simur tang de sam le me per ta son wa yen risum 那么如是就是用于这个数目和数量数目的这个数量而做的比喻的。那么此外有这个又是如是所宣言于经中如是做的比喻的。地狱众生犹如大地的微尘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如果地狱众生如从大地的微尘的话，恶鬼的众生就犹如这个恒河沙。那么恶鬼众生如恒河沙的话，那么他们旁生犹如这个九糟。那么旁生这个众生的数量犹如九糟的话，阿修罗的就是犹如这弥漫的大雪。阿修罗犹如弥漫的大雪的话，那么这个人天就有进入这个指甲上的微尘，如是做的比喻，种子散去的身份是少之又少的。哦呀，对，他得到都会的长期过年呢，的呢，他没历程的很的年家呢，你不干。如是以思维数目以后，那么自然知道这个人生是非常难得的，如是而要认识的。哦呀，对，他的历程的能够达到。当时就没历程到那的，当然接动就让职场都没历程到那的，你不很的开始到那去过那里是。那么不光是这个人生难得，而且人生之中的就是把线下10种圆满的这个暇满人生更加难得的，大众也要认识。哦呀，对的，这个呢，当的那个木定着双人的下就得，那么是这个家去选的是就得。那么这个家去写的他的魅力。那么当时宣讲以后，此弟子说：“哦，上师你没有去过汉地，那么汉地的众生是很多的，人生是很多的，一个城市当中有百千万的这个，就是说这个人的这个是如是有个这样一种公案。”我的得到他们这双人这下几有得。retan na jai na chaga tongchir sik ne na nye chambam yonare zina yonare nye chambam yonare nye chambam yonare tan na ta tamchi ta na tamchi che listen sen mare na atsang tu da chenna ba ko nan da jobta na tamchi che me listen ta chang z jai ko na tongchir sik ne na tarwa jetam jurwa che changyon wa ta tin charson chinji mukumbar namba jet richet loyin namba mukumbar namba jek wa ta makur nag litin te jarton chembam ganang ta chimzo na che namba ka sarf saji long ko na ta tuda chogna resik 如是虽然有这样一种公案宣讲，但是说汉地是有这样一种人生得到的，就是百千的、百万的这样一种人生是有的，但是此能称之为是暇满吗？那么自然是无法的。虚名的话无法造，比如说把闲暇10种圆满，或者说战胜缘把无暇和断缘心把无暇没有被这种无暇所缚的居住这种暇满人生的，在汉地的百千万这个百万当中，能虚名有虚名出几个呢？是很难虚名到的。哦呀。得到了，得丈夫个历程的你不干些那那马东，让你里子那的
你listin sa na ni ber kanari zena ka kanari tana taron ni listin khwer na na tham so bastar dre khwer na nyarwa la sai dir zam zo na na te yetgla chikapshi ma zam zam artog mesam te yetgla chikapshi ma zam zo na na te achikon na tunjula chang kon na jema zam artog mesam tunjula chang jema zam lama in la ka win sa ba zam lalana lata milana simmortan ga dirtsan zmisen ta lata mila simmortan ga dirtsan zmin minna taro tinan ga tarwa jatan jorwa chje bi mi listin ta chayon ta taro simmortan ga dire chana taro kumbo chao nywa z tan yin je ta son res 如是就是自然，就是此之所选的暇满，并非是人生，人生并非是难得的，但自然比其他的人生，这所谓生相比的话，人生是难得，但是此之所选的暇满是自然是比这个就是人生那么更难得的。自然刚才所选的地狱的众生犹如大地的围城的话，恶鬼的众生犹如恒河沙的，恶鬼的众生就是如恒河沙的话，那么旁生就犹如这个酒糟的，那么旁生犹如酒糟的话，阿修罗就犹如弥漫的大学的，阿修罗犹如这个众生就犹如弥漫的大学的话，人和天人进入指甲上的围城的，那么就是人和天人如同这个就是人生所以生得到就是树木如同指甲上的围城的话，而暇满的人生的话，比这个就是树木更加稀少的如是的。哦呀，他的中的这中个恰不啦对的的。当时就没listin的，很多那叫你不干个，那没listin的，但你又不得记得的，但得了你不当必须个灵过的人生。如是思维，他这个如是思维肃穆以后，就要知道，就是此暇满人生是非常难得的。如是认识以后，要此人生，要让他此人生具有实义的。我也得是说，他让人得个讲，也给提拿。上日对吧？怎么了？做这个内巴的，做上这个做嘛怎么了？让人个没了没办法，没得蹲住没有，同去生日子，没了单比那话没变，堂口进入为长了，等那单比去但是就没呢，很多关系。第二讲当时单比没里头呢，日怎么了没把熟了什么呢？人个。当时用到把你把那搞当就公公的意思。如是当下我们可以进行观察的，比如说在夏季里的话，仅仅在一方这个草地之上存在的这个就是所存在的这个寒生或者这一个蚁穴中的这个蚂蚁的数量的话，那么也超越了这个南瞻部洲的这个人数的。这个人类与旁生的比例如是是显而易见的，就是人类也是一样的。那么如果我们观察无有这个佛法光明之遍地的人类的话，就会认识到生存在有佛法光明的光明地方的人是极其罕见的，尤其是居住暇满的人生是更加是绝无仅有的。对此生死一般之后，就想到如今已获得了真实的暇满人生，就是应该升起无比的欣慰和欢喜心的。我也搞公告说，把别人个去吃的咱们也。今天的法就讲到此。我也。说那么的，他们知道这个吧？你的童年，你别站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来一个。Marne